你跳过中资审查程序，直接护航富邦。报告委员，我不同意你护航的这个字，请你收回。而且看来这件事就是在护航。我要维护金管会的名誉，我们没有护航。我现在的问题就是，你金管会应该要先查清楚它是不是中资。如果今天日盛金背后有中资，依照法令，就像大同中资案，你要要求限期出清，要开罚。但是你完全跳过这个程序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金管会后面也有责任。当初谁放行中资进来，甚至包庇了十年没有查清楚，而这后面金管会透过护航富邦快速放水，想要让这件事情船过水无痕。今天金管会的责任在于说，你跳过中资审查程序，直接护航富邦。报告委员，我不同意你护航的这个字，请你收回。报告委员，外界看来也是护航两个字，执行公允，不要扣帽子，好不好？外界看来，你这样执行态度，我觉得这样很不好。外界看来，这件事就是在护航。我要维护金管会的名誉，我们没有护航。维护金管会的名誉，就要查清楚到底陈明达背后是用什么方法问去查的，有没有中资，甚至主委富邦金在中国的投资这么多，你有看到吗？里面不是阿里系就是明天系，不是肖建华就是曾志宏，就是江泽民。只是一个上市的金控有这种行为，你要注意。你有言论免责权，我没有，我要你现在是在帮富邦金指控我吗？我现在是告诉你，作为金管会主委，要先了解说这家金控。请注意你的咨询，他当时他什么时候有指控你？我们在这个地方咨询应该公允。合理的说明，请主管机关回答，不要用这样扣帽子的方式咨询。我再一次提醒你，谢谢主席，但不要占用我的时间哦。